初生牛犊，何惧江湖？5位顶级名师接受各方高徒挑战，压力很大，说实话。酱还是老的辣呀！你抓那个小的你再输，输不要紧，输得赢的。他教我怎么对付你，如果跟你靠得近，你会死得更惨。一场捍卫师门的荣誉之战，一次吊技切磋的巅峰对决。我是李大毛，我是王忠岭，我是刘林，我是姚必生，我是张德富。欢迎来到斗鱼秀。在上期节目中，尤必生徒弟刘凯挑战野钓传奇李大毛，以2场连败告终。今天新一轮对战，师承李大毛的老将康华将向竞钓大师尤必生发起挑战。康华，安徽铜陵人，1999年结识李大毛并成功拜师，是李大毛最早的几位徒弟之一。早年跟随师傅征战全国各大赛场，荣获2007年全国钓鱼锦标赛手竿钓鲫鱼冠军，个人总成绩第4名，对竞技、黑坑和自然水域垂钓都非常痴迷。他即将挑战的名师尤必生，湖北黄冈人，国家2级竞钓大师，现任龙王恨钓鱼学校总教练，龙王恨全国钓鱼俱乐部负责人，2013年全国钓技精英赛总决赛亚军，2014年全国锦标赛总决赛最佳钓手，2013年清徐全国钓鱼大奖赛冠军，2015年江西武陵全国钓鱼大奖赛冠军，个人擅长快鱼打浮及混养重量赛。比赛采取上下半场混养计重，时长各40分钟。赛前采取夺宝游戏方式获取独家宝箱及钓位优先选择权。赛中徒弟有1次机会向师傅发起远程求助，上半场落后一方有权决定在下半场是否交换钓位。那么康华呢，可能是一个老钓手了，老钓鱼人是吧？那么小杨呢，就是说初生牛犊不怕虎。那康华呢，可能以前打竞技比赛可能要多一点。拜师以后呢，那时候就经常在合肥农科院进行掐鱼比赛。后来师傅也经常出去比赛，那就带着我们出去打比赛。跟师傅出去呢，也跑了不少地方。好，欢迎2位来到我们斗鱼之路。然后我们今天为大家准备的一个小游戏是猜陷阱。本期夺宝箱陷阱感知，双方选手根据自身经验猜测手中3盘钓线的线号，最终更接近正确答案者获胜。获胜者可以优先选择钓位，并获得专属宝箱。尤老师，来吧，好。尤老师你来。好了，OK， 来，给你们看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看到除了2和3，只有1号。这边猜的是0.6，尤老师猜的是0.4。我们来看一下答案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先揭晓后面的2盘，看是不是对的。从3号开始。3号2位都猜的1.2。1.2。然后我们看2号。1.0，这一盘是可以决定胜负的了啊！第3盘0.4。好，尤老师赢。
没想的，对。好的，刚才的游戏中我们获胜的是尤老师，然后尤老师夺得了今天的我们的宝箱饵料。现在尤老师可以先开启宝箱。哎，这啥？好不容易今天的搞个游戏优先传，搞个空盒子。好，今天我们的宝箱是空的，为什么呢？不是我们节目组的失误啊。今天给大家的规则跟以往有一点点区别。今天是胜利的一方可以选择所有的饵料，自己随便选，然后输的那一方只能选择一款饵料，单开。随便选哪一款，数量不限，但是只能选择一款。现在你们可以挑选你们的装备了。我只能选一款。对，你只能选一款。OK。也没不要纠结，因为我钓了2场了，你没钓。行，现在不要用太新的，今天天也暖和了一点，不要用太新。或者就是福相，或者就是大蓝鳍。我觉得大蓝鳍应该好。大蓝鳍呢里面，有锌味的，而且是以这个小麦胚芽跟这个锌。福相鳍呢，就是如果天热再热一点，可以用福相鳍。我觉得就用它吧，不管它了，你就孤独一掷，就用它。饵料呢开的呢稍微软一点，就是拉大，因为你别的没有散炮了嘛，你也不能用散炮，就是饵料就是和软一点，你一次性多和一点，赶一点出来，另外的这一半呢稍微再多加点水，稍微让它软一点，因为这个让它醒，一半让它醒，一半呢就是让它稍微就是软一点，拉饵的时候呢拉大一点。前期的时候啊，你抽鱼的时候啊，就是速度快一点，饵料大，你饵料大不怕，饵料大的话呢，就是又鱼又得多。这一款饵料应该不会输的，只要钓法对了，应该没问题。好的，好吧，就选这款，你选几包几？这个是数量不限制，数量不限制了，全拿了，哎，多拿一点。行，其他我就用不了了。有的再可以再拿一包。软一点的就拉，然后呢就把这个稍微放点水，散一点的呢，可以当散炮用。对，好的。反正一次性你哪怕你2场嘛，一场哪怕你破2袋都行，一包是软的，一包是硬的，用不完的这个下一场用，它正好醒出来正好。因为今天的风比较大，所以我就是散炮也没有开。为什么？如果这种你开散炮的话，可能随着风全部是吧，随着下风去了。由于夺宝箱环节失利，只能单开饵料，康华不得已求助师傅。在师傅的建议下，康华选择了大蓝鲫这款龙王恨的当家饵料。这个拉饵呢，稍微软一点，黏一点，开了一团硬一点。准备带一点这个硬的下去，带点散炮。尤老师介绍了，今天我们俩这个位置，在这个池子里面是最好的位置。Round 1. 要鱼口要这么大的话，老油可能要吃亏了。它这个网酒肘啊就不占轩了，不占优势了。
换子线了，这康华应该再用粗一点的子线了。比赛一开始，老将康华便展示出了老钓手的经验与心态。虽然在饵料选择方面，康华处于被动，但是凭借丰富的经验，康华还是在一开始便占据了优势。而尤必生这边上鱼频率略慢，在接下来的比赛中，他能否寻找到机会扳回劣势？对，钓深一点，还是聪明的。康雷感觉应该钓深一点了，钓深一点就对了，不要钓那么浅。嗯，这么多东西都是小的。而且饵料它正好有老油赢了以后呢，它饵料搭配的可能多一点。这个康华呢，只有一款饵料，因为它的游戏这次就是入的这一方只能用一款饵料，而且他现在用的是龙王恨的这个蓝鲫大蓝鲫，大蓝鲫这个饵料呢非常广谱。而且它这个池子里面也是很好用，因为我通过2场的这个比赛，这款饵料单用就可以用，就是如果少加一点锌，小鱼相对可能还会少一点。目前看它的现在的鱼头啊，鱼的个体应该比老油要普遍要大一点。
限于比赛规则，康华只能选择一款饵料进行整场比赛。但是在师傅的指导下，康华充分发挥出了大蓝鲫这款饵料的长处，并且根据鱼情的不断变化调整着自己的战术，从而在本场比赛中一直占据着先机。不仅有着较高的中鱼率，上鱼个体也是偏大。它现在的频率啊比老油快，现在频率快就应该能赢了，因为它频率快，它聚鱼聚得多。06的钩没了。由于手肘的伤情，游比生抛竿的频率稍慢于康华，更细的线组导致经常断线停滞，影响了整个比赛的节奏。这也加大了他在接下来的比赛中反超康华的难度。绑几副钩06的，老油的子线老是用细啊，老是换子线不好啊。06的，绑几副没事，还有2副啊。我用的一般的情况下用04的直线，就是咬着牙子放到05的直线，那已经比较这抽放了啊，1.0的大线。今天我考虑到那个鱼呢，可能2人做钓，可能比较疯狂开口，我也把主线放到1.2，子线放到0.6，线走配置呢应该是完全没问题的。但是在第一场，可能就是在线路上面是一个失误，就是太保守。
它可以用这个单品饵料啊，又能做散泡，而且味道不会变。干散一点可以当散泡，饵料可以拉大一点。应该这一场打的呢，鱼比较乱，起来以后啊，大小不一样。大小不一样，后来呢，我是先定层打到有半飞仙，又全起来了，你看，然后又打全飞仙的，整个过程是这样。那钓到可以吧？多少？那它过10了，它。上半场比赛结束，康华以领先1.4公斤的成绩赢下第一局，这也是斗鱼之路开赛以来徒弟的首次领先。在下半场，他能否乘胜追击，继续保持领先？主要是还是按照你那种方法，那种计算术，主要是还按照你那种计算术。饵料就肯定没有问题了。下场他就可能就于老师说了，现在每个位置的差距。于老师不调味了。因为现在是2个人。是2个人。现在于老师呢，他主要是他的胳膊啊。对他受伤了，他的频率不快。我不知道这个多少呢，我都没管。不管多少，你这个放调整好心态，你正常钓你自己的，就是换鱼不换位置不重要。为什么呢？并不是那边就非得大，这边就非得小。现在是饵料应该是没有问题。看完1场钓完，因为我钓过2场以后，我有感觉。其次呢，就是一种钓法，这个鱼就不能走。饵料有点软，我现在呢把饵料稍微再整理一下，这个拉出来呢，再叫它成型一点。这个饵料有点湿了以后拉出来呢不成型。然后我现在准备把饵料再重新调整一下。Round 2。哎，我入库了。好，老爷先上鱼了。
老油已经先上鱼了，你现在可以稍微钓深一点。好，康花也开始上了。因为上一场鱼一放的话呢，对整个做钓还是有影响，所以每一场比赛打完以后，放完鱼，对这个后一场做钓是有一定的影响。所以他这个时候啊，就是康华应该还是要把这个频率吊起来。老尤现在上的稳，比康华要上的稳。现在康华呢还是在等，不应该等。那也是空枪。下半场开杆不久，尤必生便先发制人，率先中鱼，并且稳扎稳打，保持着较高的中鱼率。但是由于下半场的风向变化，处于上风口的康华遇到了连续空杆的困境。在这种被动的局势下，康华能否凭借自己的丰富经验，做出正确的战术调整呢？老尤在中鱼了，而且鱼的个体也不小。我估计这场老尤的会不会把饵料可能也会调整。第一场饵料开制的时候，我的腥味稍微重了一点点，所以招的小鱼那是要多很多，个体小的啊，所以就马上第二场开始调整。
半场风啊，整个风小，它飞迁它占优势。现在啊，就10点钟、11点钟这个时候稍微往中午来的时候，风就明显的大了。如果风明显大的时候，如果康华还继续飞迁的话呢，它这场所以钓的跟老优两个有区别，就区别在它上半场风小，它钓的飞迁，因为鱼在上面能滚，它能看到。这后半场风大了以后，它如果再钓飞迁的话，应该是飞迁，我能感觉得到，它这个到位它就齐了。因为虽然讲远看不太清，但是应该它是在飞迁。过半。老优这场钓的还是很稳的，老运动员还是老运动员啊。下半场比赛进入后半段，尤必生占据了绝对的优势，而康华面对不同天气的应变能力有所不足。虽然坚持不放弃，但是面对强大的对手，似乎有些心有余而力不足。说心里话，一个好的钓手啊，是不管是在有风没有风，啊，变化一定是第一时间，他的思维是非常灵敏的，而且他会在钓的过程当中，他会看的。如果老游上鱼上的稳的话，他应该会看看老游是怎么钓的。如果你光看着头自己钓，任何人都不看，可能这里面有变化，你可能自己钓忘了，老是空竿，你老是钓，老是空竿，你老是钓。其实我们可能不是说我们老游子了，经常在外面打比赛的，可能是左右3、4个人我都能看到。啊，我在抛竿的时候下去，漂还没立起来的时候我都看过了。一个是别人上鱼的节奏，他钓的水深水浅，是钓底还是钓浮，用的什么颜色的饵料。我就看这个饵料的颜色，我就能判断他用的饵料的比重啊，腥味的还是香味的，啊，这个就是应该是经验了。当时起风的时候，打频率快了以后，就是看风起来以后，频率快以后，我是在后5分钟才感觉到，放慢速度了。才连续中鱼几条。
结束了。哦，啊，结束了。这才没钓到鱼，打急了。小鱼多了，现在小的太多了，打不住。钓鱼是要看的，为什么要看的呢？老尤这场钓的特别的稳，从深慢慢开始空杆的开始钓浅，你也是从深开始钓浅，就是讲没有的话，你尽快再快也没有用，而且现在是风起来了，如果你频率太快了，饵料它一雾化以后，它顺着风啊会往下水漂。你窝子里面越钓快，你鱼越少。现在是有风了，你第一场风小，这场风大，你第一场的鱼，我从这边都能看到上面鱼在滚。这场鱼滚吗？今天没打起，没有了吧？频率快，反打不起来。它越快，这个鱼走的越多，就越往下风走。你快，它快，就是我们控制鱼，就是最早跟你们说的，鱼我不能让鱼去控制我。我去人为的去控制鱼，什么时候开始捕窝，什么时候开始去钓鱼。没有鱼的时候我去聚鱼，有鱼了我去钓鱼。没有风的话你可以快，越快鱼越多。从钓深慢慢到钓浅，从钓浅可以钓水皮、钓飞仙。有这个风，你越快这个鱼离窝子走得越远，因为你一抽竿，噗。饵料爆了，一收竿爆了，这个饵料会顺着风往下游走。往下游走，可以这么说，老尤跟你靠的是远，如果跟你靠得近，你会死得更惨。为什么呢？他不需要打窝，他就拉饵拉的小小的，就下去一条两条的钓，连窝子都不需要做了，就你在前面帮我做窝子，就跟我们鱼竿钓鲢鳙一样。第一个人他钓几乎钓不到，就是抽竿了，下游的人就钓鱼了，就这个道理。大马老师这个徒弟，有在我们那个4号池掐了一场混养，这个鱼呢有别于平常的正常的那个掐鱼，那掐鱼的人数要多，当然打比赛人数更多，说2个人在整个池子只有2个人做钓，那跟平时掐鱼跟打比赛完全是2回事，那区别非常之大。因为平时我们在这里面做钓的时候，很少用到里钩，不管打浮还是打底，几乎都是用袖钩，因为鱼体也不是很大，一般的5号袖、6号袖足够，哪怕钓底、钓大个体的鲤鱼也足够，因为老塘鱼冲击力不大。当然这个里面呢，以前我们用的都是袖钩啊，今天呢这发觉这个袖钩呢，昨天就发觉这个袖钩呢钓的不怎么理想，为什么？这个里面的鱼一定要拉大。那它有什么效果呢？它能够把小个的鱼它避开，小鱼挡嘴嘛，吃不进。那么吃不进以后，你在旁边的大个体的，这能够慢慢抢，这能够抢得上。那是再一个你是放口，是吧？小的吃不进的时候，那么你就再放口要么让他们顶漂停的不动，是吧？要么让它拉着斜着走，这个时候一般的个体就比较大重力也比较高。这是它的规律。如果你用袖钩钓，拉的袖钩没有角钩，那个角钩就是我们本来叫里钩，我们就熟成的角钩啊。它钩条比较抽钩柄比较短，它拉起来饵料，因为它抽它附带性好，所以它拉起来饵料就相当大，比袖钩拉起来大的很多。饵料在上面复合性要好，大饵滩。这是你说在一般的竞技池里很少有这种钓法，但是这种是一种特殊的。情况，因为这个里面我们很少在这个里面打个PK， 从来没有的事。这里面就是一般的竞技比赛，和偶尔掐鱼，那掐鱼也最起码10来个人，那很少出现这种情况所以钓鱼不管是竞技黑坑还是休闲野钓，什么池子鱼情都是随着环境的变化而变化。第一场大马老师钓得非常好，打得特别精彩，我告诉你吧，那打得我这是头子大，是不是？他前期正常服务，是不是后期好像打得比较浅，我前期打得比较深一点，我感觉前期从深打起，前一段时间可以，中间鱼一上来以后，他那边是飞起来了。
飞起来的那个重力非常高，它也是当然那场呢就是可以风小一点，几乎没有什么风，那场它可以飞啊，飞的效果非常不错。但我用的线走的比较细啊，就是说0.5的直线，这我深的0.6线，它不是不能飞，这个鱼飞的情况，那有时候那个飞迁的时候，那个鱼它大个体一次是一冲，它一冲的时候你一带，你不用发力，你稍微一带，砰断了，所以我就不敢飞。是吧？之后临时又从这一场打完以后，又马上又是吧？我又拿了从后面又拿了几副那个08的直线，到08的直线，你不管是怎么，那是可以飞前也好，正常虽然叫正常幅可能有点档子，重力不是那么高，但是相对而言，那么就你不管是怎么让它飞或者让它拖着走的打，做10口打，那么是放心多了。那就是说有的放就是显得性的放，对吧？再一个呢，这个池里面有规律。第一场呢，他们老师那个他的徒弟在那边打得非常不错的时候，按道理第2场我输，第一节输的时候我有权利选择换调位，但没有选，因为他任何比赛你考虑，他的小个体每个地方都有，但第一场你小个调多的时候，第2场你小个相对就要少一点。第一场你大个体打得好，第2场你小个体鲫鱼可能就要多一点。所以这个是你千万不能换。再一个，这刚才他们老师讲的非常有道理。第二是起的风可能我站在下风呢，这个方面有占一点点优势。其实钓鱼是你在考虑那个钓位，哪个钓位属什么情况，哪些钓位有它的劣势，哪些钓位有它的优势，非常，那就是细节。所以你在观察的细节的时候怎么来调整。当然饵料，第2场我几乎就是也是用了那个本位的浮蚬的饵料，这腥味这明显是没有用啊。那么效果呢，钓的个体稍微要大一点啊。整个呢来说起来呢，这场比赛打的呢是非常精彩。特别大马老师，不管你看大马老师，毕竟是昨天连赢2场是吧？名实学高头。那今天是不是他头一把我第1节把我打的就是一身的汗是吧？这一节呢是还可以把这些扳回了1节。那就是说钓鱼比赛已经是在钓点、钓法的随着鱼情的变化。而调整的线走、钓法，包括饵料味型、饵料状态都非常关键。下半场比赛结束，尤必生以2.2公斤的绝对优势获胜，扳回一局。斗鱼之路第4场，最终双方1-1战平。本场比赛可谓高潮迭起。下一场比赛，2大钓王刘玲和王忠岭将分别接受对方徒弟的挑战。长杆底钓大舞对战全面升级，斗鱼之路重燃你的竞技之魂。